家好，我自己介绍一下你们，我叫明景李李彤，你叫我李李，我今年33岁，我在10月26号1991年，我是单身，我是白头，我的体重48公斤，我的身高160厘米，我读书大学，我有家里5个人，我的父亲63岁，我母亲60岁，我的妹妹30岁，我的弟弟26岁，我是第一。我有1年私立医院工作经验，我为照顾老人和小孩，我为做家务工作，扫地、抹地、拖地、洗衣服、烫衣服、做饭、汽车，我会游泳衣，我会做中国菜，汤米粥，炸鱼、蒸鱼、鸡蛋，我会炒炒饭、炒面、炒米粉，鸡汤和猪肉汤，我会学一点点英文和中华语，我努力工作，我要来新加坡工作，我要赚钱和照顾我大家，我准备做好来新加坡，谢谢你们听我的介绍，再见你们。